是不是又在创造未来，是不是我又在让情绪给爱带动全场观众朋友，是是不是还在不断学习，无论什么民族或什么阶级，继续让我们爱源源不绝，是唱最动听的旋律给你，让你所有的烦恼所有的胆量往你的背后扔掉，是这情调交响乐送到全世界，又更新一遍，什么时候写到你精疲力竭，送你的十八般武艺，唱首无二独一，世人都在注意，天下的十八般武艺多么不可思议，其实都是为你，都是为你看唱为十八般武艺，期盼你能点头